熊玩具。买玩具了，买玩具了，赛罗奥特曼来超市买最新的玩具了。他拿了一个篮子，里面会是什么呢？原来是一张奥特曼超市的购物卡。赛罗好有钱呀，哇哦，超市来了好多新的玩具呀。这些是奥特曼的水晶，上面还有怪兽的呢，赛罗奥特曼全都要了。打完怪兽肚子有点饿，上边有最新的电光摇摇糖，哇，还会发光呢。下边还有奥特曼和怪兽的变形蛋，赛罗奥特曼选择了一个怪兽蛋，要去结账了。一共需要多少钱呢？哦，10000块，刷卡喽！赶紧回家拆玩具去喽。贝利亚也来到了超市，准备买最新的玩具。他的篮子里面是什么呢？哦，是一只怪兽小人偶泰兰特。糟糕，罗布水晶已经卖完了，下次得早点来才行。幸好这里还有怪兽胶囊，来买一个。这边还有最新的罗布奥特曼的轮胎糖，把这个也买了吧。一个好像不够吃。这里还有惊喜奥特蛋，把这个也买回去。贝利亚开开心心的回家喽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赛罗奥特曼买到的玩具。罗布水晶有两个奥特曼，两个小怪兽。那这些奥特曼和怪兽里，小朋友们认为哪一个更厉害呢？接下来用水晶召唤他们。杰德的属性是暗，迪迦的属性是风，雷德瓦的属性是蓝，达尔坦星人的属性是刃。玩的肚子都有点饿了，来看一下这个电光摇摇糖，是冰淇淋的图案，上面还有两只北极熊呢。哇，感觉好好吃呢，赛罗奥特曼的肚子好饿呀。好好吃的糖果，甜甜的。接下来让我们变形一下这只怪兽蛋，这里是它的两只翅膀，它的脚藏在了身体里面。看起来好厉害的样子。赛罗奥特曼召唤出来了好多朋友和怪兽啊。接下来来看一下贝利亚买到的玩具。罗布奥特曼的轮胎糖。它还可以360度的旋转呢。哇，包装上面还有罗索和布鲁的图案，让贝利亚来尝一尝。哈哈，贝利亚很满意呢。再来看看这个怪兽胶囊，看起来好眼熟啊，好像是艾雷王。让我们给它变形一下。哇哦，艾雷王出现了呢。最后来看一下这个有惊喜玩具的奥特蛋，那小朋友们觉得这里面会打开出来些什么呢？要来打开咯。太棒了，是一只迷你的小怪兽。那小朋友们知道这个怪兽叫什么名字吗？贝利亚很喜欢他得到的小怪兽，因为他现在有两个小怪兽了呢。
那今天的玩具就玩到这里，喜欢点赞订阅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